短视频创作者不能不知道的3个软件。第一个 Chat AI， 文案脚本输入你的需求 ，AI 帮你一键生成，速度快且质量高。第二个 AI 绘画，海报封面，输入图片描述 ，AI 帮你一键作画。第三个 AI 数字人，输入一篇文案，数字人帮你出镜演绎，一键生成口播视频。为了打开市场 ，Future AI 送福利了。限时0元定制自己的专属数字人，选择这个套餐299，获得全套 AI 工具。如果你也想入局短视频行业，做个人 IP 或是短视频推广，299做视频，写脚本一站搞定，快来了解一下吧。